今天试一下猫眼胶，因为它是比较厚的底，所以我呢先用这个35号色打一下，打个底。甲油胶都要照灯的哦，给你看照灯。第二层再照一下灯。好，那打好底之后呢，我们就来试这个 FJ For You 的星空幻彩猫眼甲油胶，这是 T07，稍微取多一点胶，猫眼只涂一层。同样是在指甲两侧来回扫。然后往右下方一推，再稍微调整一下就 OK 了。这一套猫眼的风格呢是比较酷、比较辣妹，这样吸也挺好看的。细看它的瓷粉并不是单一的颜色哦。这是 T08，吸出来的效果是辣妹玫红色的猫眼，它会随着你指甲的转动变换颜色，金色和玫红色交替变换，这颗我很喜欢的。这是 T09。金色猫眼也像柠檬黄色，这些猫眼都可以叠加你喜欢的底色的，比如可以用黑色打底，瓷粉特别亮。这是 T10，橘色猫眼，不知道为什么就会联想到壁炉，像壁炉里温暖的火焰。这是 T11，粉紫色的猫眼。光线不同，它会一会儿粉一会儿紫，是不定的。这套猫眼呢，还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们都不是单色的，基本上的光效都是双色甚至三色的。这是 T12，蓝绿色猫眼，这颗也好好看，星空深邃的猫眼。那我现在大拇指用了61号色打了底，然后我们用 T08叠加在这个红色的甲油胶上面。T08跟红色很配哦，这个光可以吸的随意一点，超显白的，完全不挑肤色，还可以叠 T11，是吧？你看紫色、粉紫色跟这个红色也是很适配的，真的好好看呀！这个搭配太好看了吧？反过来吸出渐变，美眉们拜拜。